好，我要跟大家来介绍一下这个 OpenShot 的这个软体哈，它是一个影片剪辑的软体哈。那我会介绍它的原因是因为，其实现在市面上有很多这种免费的影片剪辑工具，或者是线上的剪辑工具哈。那这个 OpenShot 跟其他的比起来，算是比较专业哈，比较专业一点哈。它可以它应该这样说，它已经具备了这个大部分这个专业剪辑影片的软体的一些功能，像 Premiere 或者是比较不专业的威力导演哈，很多功能它都已经有了哈，已经有了哈。那操作起来其实是蛮方便的哈，就是说你要做什么，它大概都可以做了哈。那它当然也有缺点哈，我当然要讲一下它的缺点了哈。它的缺点就是耗用很多系统的资源哈。所以你在操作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就是说，它有时候跑起来就是，KK 这样哈，会有点 KK 的这种现象哈。那这个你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我想它应该会改善了，它应该会做一些改善哦，因为这个其实所有剪影片的软体都很 K 哈。好，那你如果要看了觉得还不错，你可以去下载这个软体，你去 Google 搜寻一下就有这个免费的下载哈。好，那我们就已经进入到这个 OpenShot 的这个画面哈，它这个进到这个画面，这个 OpenShot 里面哈，它有很多种检视的模式，我要先讲一下哈，你可以按检视这边哈，它还可以全萤幕哈，那如果不要全萤幕，你按 F11它就回来了，好，它就回来了，好，也算方便了哈。然后呢，你如果不喜欢这个检视方式，它也有这种简易的检视方式哈，不过这种简易的方式，就比较头痛，那就是很多这个效果的它都没有。就是说你也不要做特效的话，那大概就用简易的方式是可以的哈。那它还有这种进阶的方式哈，好，进阶的方式，我是比较建议你用进阶的方式做哈。那它分成几块，第一个这边就是所有的特效都在这边哈，你可以从旁边这个地方把它拉出来，哦，所有特效都在这边。那这边是预览的视窗。这一块呢，这一块是素材的视窗，好，那这个也是转场的，好，那我一般都建议你把这中间拉大一点，好，那你这个素材这边看得到就可以哈。那这边是它属性的视窗哈，你操作到后来你就发现这个属性视窗是很好用的哈。那这边就是你的影音轨，好，它是不分影音的，音轨跟音轨是一样的，好，音轨跟音轨是一样的，好，所以说你用的时候。可能就注意一下哈。好，那我们要从哪里开始呢？哈，就是一般的话我们会先汇入素材，哈，所有的这种软体，他们都一开始都是要先汇入素材哈。那你汇入素材的话，可以从加这边开始啊。我先补充讲一下哈，你可以设定这个你的影片的这个尺寸大小哈，可以在这个地方，好，叫做选择设定组合这边。好，那它预设是 720p， 好，大概就是 DVD 的那个品质啊哈。那你可以选择其他的1080p 啊哈，1920×1080哈。哦，它的尺寸其实还蛮多的，还蛮多的哈。那你说没有 4K 的啊？对，它目前看起来是没有 4K， 但是我发现一件事情，它绘出，它这边有 4K， 上面有 4K， 它绘出的时候是可以绘出 4K 的哈。那我们就选择一个1080p 的好了哈。那它1080p 还有分成很多种哈，有这种23.98，就是24 fps 这一种的哈，这个大概就是帕的标准嘛哈。那我们是 NTSC 是29.97嘛，好，那我们可以用30哈，30 fps， 网络上的影片我们一般都设成30 fps， 然后这样就可以哈。好，这样关闭就可以好。好。那你接下来就是要汇入你的素材哈，按素材的话，你就要按加就可以了，或者是从档案这边哈，它有一个叫做汇入素材的功能，汇入档案的功能哈，那我们就按加好了，比较快。好，那它就开始汇入哈，那就会选择它可以汇入的哈。那你汇入的时候，它会检查它这个档案它是不是可以读哈。有时候它会觉得有些档案不能读，它就不太甩你哈。啊，比如说这个照片，我们可以多汇一些照片进来哈，我们到时候就可以来试试看哈。好了，比如有直的啊，好，
还有一些影片我们也把它弄进来哈。好，我们弄进来一些影片啊，比如说这个影片，好，就把它弄进来哈。还有什么影片呢？我来看一下哈。好，我们弄一些简单的影片把它汇进来。好，按开启就可以哈。那这个时候他就说要不要汇入这张照片啊哈？他说这张照片不是哈。那其他的就都进来了。我发现常常第一张都进不来，不知道为什么哈。好啊，那照片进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开始把它拖到我们这个时间轴这边哈。啊，比如说你要影片，我们就把这个影片要把它拖进来，然后就可以了哈。好，那拖进来之后，请大家注意一件事情，你会觉得说，哇靠，这么小一个哈，照片更小，我跟你讲，哦，更短哈。照片在预设的时间好像是7秒还是8秒哈。那你如果要放大，想把这个时间轴放大，你就点时间轴上面有一个这个这个是浅蓝色的哈，从这边把它拉一下，它就变大。好，那这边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节这个蓝色，一节红色哈，红色的就是图片。好，比如再拉一个，好，红色的就是图片哈，红色是最后一个，不是图片哈。然后你就可以这边放大哈，这边缩就是放大哈。那你如果觉得自己眼睛很好，你就把它拉大一点，它就很小哈。那一般我们在剪辑的时候都会把它拉得比较大一点哈。它这个设计倒是还不错哈。那好了以后你就可以，我会有一个地方要先提醒大家一下，大家可以尽量这个使用这个磁铁哈，因为你在靠齐的时候它才容易贴机。好，如果没有使用磁铁，你没有办法靠齐的时候，你会变成会重叠。重叠这个地方它就变成转场，啊，它就自动变成转场。哦，那你转场的话，我们会不会讲到转场啊？那你如果不要，就只好把它拉掉。好，那它要回来这样。好，所以我们建议你把那个磁铁把它打开。好，那你做的时候才不会这个没有接好，造成这个很不方便的这个结果哈。好，那好了以后，我们就可以按这个 play 哈。好，你看它就这样来，好，它就可以这样跑哈。那你这个素材如果不要的时候怎么办？你就点它，被点到它会变成红色，好，按删除键就按 delete 就可以，它就可以哈。那可不可以放大缩小？可以，它是可以放大缩小哈。譬如说我们现在拉进来这张图哈，这张图你把它摆进来哈。好，那你就我们把它拉到这边，不然看不到哈。哇，这比例好像不太对，这要等它一下，这要稍微等它一下哈。你注意看啊，你如果点了这个东西以后啊，这个图会有4个边，好，会4个，有8个空点了，就可以把它拉大。点这个空点哈，就可以把它拉大，好，点空点就可以拉大哈。那你如果要等比例的话，你要稍微注意一下哈，可以拉大，好，那有时候你就不好拉，我跟你讲，你先把它拉上去，好。你先把它拉上去，你按住 Ctrl 键，它会等比例，然后再把它拉下来，不然你会看不到那个看不到那个空点，然后就没办法拉，对不对？那这个时候你看我们这样拉起来，看起来就 OK 啦，对不对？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这样做，那可不可以旋转？也可以旋转，比如说这一张，那你只要你看摆在中间就是这样，你放在旁边，它就变成旋转，就变成旋转，这样就比较好弄，对不对？好，那如果怎么转都不会正怎么办？好，我跟大家讲一下，你如果做成旋转的时候，它会有一个现象它有时候会变成摇镜的效果，你要注意一下。要说这个我们后面会讲到摇镜，好啦，这样旋转这样都没有问题了哈。旋转放大缩小应该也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其实它现在已经产生那个关键音格，所以它在跑的时候会产生那个缩放的效果。好，那我们先来看影片好了。那影片的做法也是一样，你也是可以旋转怎么样那你如果说要整个影片旋转的，或者是素材整个翻转的话怎么办？你可以选择这个旋转，这个就是整个素材旋转。
整个素材它就不会产生这个关键影格。你看我们刚刚一转，我们再讲一遍好了哈。比如这个照片，对不对？你看我如果在转的时候，游标停在这个地方，它这边产生一个关键影格，那它就产生一个变化的一个效果。那你如果不要这样怎么办？你就点这个素材，按右键选择旋转。比如说旋转90度，或者旋转某一个角度，旋转180，不旋转，它就回来了。那就可以这样做所以你注意看它有旋转又配置你可以让它是1/4大小，在比如说要在左上角，那就变成这个样这刚刚被我们旋转到，对不对？好，我们把它旋转回来来左旋转90度。我是不是左右翻了？旋转，再旋转一次好了。已经转不回来了。不是转不回来，我们可能等一下看一下。我们就可以不旋转好了，它就回来好，回到这边也是一样。你看我们刚刚选的是什么？我们刚刚选的大小是1/4大小在左上角，对不对？那我们就好了，保持比例全部显示，这样就可以所以你放大都缩小，如果你是要整个影片放大缩小的话，那你就要靠按右键那再来就是剪辑咯，给大家讲一下剪辑这个影片如果你哪个地方不要的时候你就要靠这个剪刀就可以把它剪开比如说从这里开始不要就剪开，它就剪成2段或者剪成3段都可以，从这里剪开就可以把它剪开所以就很方便那剪开来可不可以接回去？不行你不剪的时候记得再按一下这个剪刀它就变成剪头那你如果要补回去怎么办？你左右拉出来就好了。这个所有的剪辑软体都是一样你剪掉的东西你都可以拉出来你都可以把它拉出来，你就可以把它拉出来前后都可以拉，就可以把它拉出来不太好拉就可以把它拉出来，很方便。这个我拉重叠好，把这个拿掉好，那这个时候大家可能会有几个，我先把不要的地方拿掉我们比较好说明第一个就是大家可能会觉得，就是说有时候影片会有声音比如说我们这个影片拍的时候是有声音的那可能我们拍的时候那个声音可能不是很好可能不是太好，跟那个杂讯怎么样那没关系它还是可以分离声音。你看右键它有一个分离音讯你如果有很多段片段，你可以选择多重片段那你如果只有一段，就选择单一声道声音就出来，对不对？你就可以把声音删除掉声音删除掉就可以那以后这个影片就没有声音跑起来就没有声音你看就没有声音就 OK， 对不对？没有声音这个会有一点顿，是因为电脑的问题其实我这电脑已经16G 了，怎么还这么顿那第二个大家可能想要知道的就是说，我可不可以快播或慢播它也可以快播跟慢播来，你可以这样说，我们先这样说好了，我们可以让它先正播倒播向后就是倒转你刚刚是往前走，对不对？你看它现在就是往后走，就是变成往后走所以它可以正转倒转。那你如果又要变成正转呢，你就选择什么时间，就选择向前1倍这样就好，它会变成正转。你看它就会正转所以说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用这个向前向后的方式来做它这个翻的名词比较特别啦，是向前向其实也没什么错那如果要快播呢，你就可以选择时间可以用快速
向前，比如说2倍，哇，你看速度变2倍，那时间就变成原来的4倍的哈。你看这个就是快播，它就变成快播哈。那你说，那我们可不可以快播再慢播？可以啊，你这个可以复制哦，你可以复制复制片段，对不对？然后到这边把它贴上，那你就可以这样。你看这2个现在都是向前快播，对不对？你看它现在2个都是向前，要等它一下。好，这2段都是向前快播。那我们可以让后面这一段，我们先把它停下来哈。我们可以让后面这一段变成什么？来，时间哈，来向后，哇，这太快了吧！等一下我按错，我把它复原哈。我们就可以让它是向后，来向后，我们可以先回到正常。好，然后它现在是向后，对不对？你看它这个向前快播，对不对？那这个变成向后，就变成向后。所以说你可以用这种方法让它正转或反转，所以这很方便那你要回到正常的时间上，注意一下，我们刚刚是快播嘛，就是用慢进，好，向后，你看它这个时间就回来了，它时间就会回来，这个是它盖过它本来的位置所以说你如果变快以后要变回来，本来是变快，你后来就要变慢，你本来是变慢就要变快，它就要这样过来，你看这样不就倒播嘛？但如果要正常播嘞，你就选择正常向前嘛，就变成正常向前，这样就 OK 不过你要等它一下，这个要让它处理一下好，所以它这个很方便你要往前往后要剪要什么都可以那都可以那你如果要分割也可以分割就是说你要切开，从这边切成2段，比如从这里切成2段，你看右键对不对？分割保留2侧，它就变成2段你也可以用刀子剪也很方便所以它这个其实是相当方便。那照片也一样可以做，照片它比较没有时间的限制，照片你就把它拉长，那时间就会变长时间就会变长那后面的影片我们会继续跟大家介绍基本的一些摇镜的做法其实它这个还蛮简单的那我们今天就先跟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后面再跟大家介绍这个基本的摇镜的做法